外就是今年两岸都在纪念辛亥革命100周年，大陆啊今年呢还特别又推出了这个两部讲述呢辛亥革命的电影，但是呢里头这两岸其实对孙中山这个伟人却有完全不同的称呼，到底是哪些称呼，带您来看看。我要推翻帝制，我要建立共和。国父孙中山推翻满清，建立民国，这一段历史即将登上大荧幕。大陆在9月底将有两部关于辛亥革命的电影上映，巧的是都找台湾演员演出国父，一位是《新还珠格格》中扮演皇帝的邱兴志。倾覆满洲专制政府，吴某民生幸福，中华民族万岁！另外一位是赵文轩。我曾被问到过很多次，革命究竟所谓何事？这部电影还打算到台湾上映，但是大陆虽然推崇国父推翻满清的历史，却不称他为国父。我们在台湾都说是国父，你能接受国父这样的一个称呼吗？我不能，不能接受。不能接受，那去台湾宣传怎么办呢？他就是伟大的先行者，孙文先生。为什么不能接受国父这样的？因为国父是中华民国之父，我们现在是中华人民共和国。谁在反对国共合作，我都要严惩。一代伟人，两岸各自表述。不过两部电影都加进了浪漫的爱情戏。这一曲苍茫海浪。成龙和李冰冰在片中饰演黄兴和徐宗翰，为了革命假扮夫妻，最后在乱世当中谱出一段革命爱情故事。中天新闻胡启仁戴绿北京报道。